是。好，那原则上哦，后面应该可能会多一个 web 啦，哦，也许有，也许没有。不过这个地方你可能要测试一下，它有时候可能会帮你直接就在这个目录里面，那也有可能是这个目录后面还要再加一个 web 才会连到你的那个首页哈。这一点可能有的时候考场有一些变，那但是你就是要特别注意，如果看不到你就不要一直测这个，你就加一个 web 就好了哈。好，那 FTP 的这个变更方式哦，除了我刚刚所讲的用那个 file data 以外哈，那另外也有考场也有些，不过我记得比较少了，会需要用 telnet 的方式。那 telnet 也没有关系，你就在那个你的电脑里面有个开始执行有没有？执行这个地方的输入啊，直接在这个地方输入 telnet，就会进到这个画面，或者是直接输入 telnet 空一格，然后这一个。进到里面之后呢，他会问你 login 有没有，你就把你的账号打上去，那密码他会给你一个密码，你也把它打上去。打上去之后呢，这个地方哦，就再打一个指令，啊，这个指令的话呢，你就直接可以把这个 password 打上，啊，把这个 password 的指令打上去。打上去之后呢，他会问你说你要变更的密码为何？哈，这地方的话，就是这个地方是目前现在的password，你就把它打一次，然后呢，新的 password 会出来，你就把新的密码再打上去，好，然后它 retype 就是重新再打一次，再把它打一次，好，然后按 enter 之后呢，它就会出现这一行，表示说呢，你就已经成功的把你的密码给变更。这个是第二种方式，也有考场是这样子，好，只是说两种方式，反正你就遇到哪一种，你就去做哪一种方式都可以，哈。一样的，对，这个伺服器名称就是我们刚刚提到那个 FTP 的伺服器，一样的哈，它也是 Web 啦，也是网页的那个，也就是它这个伺服器啊，等于除了 FTP，还有网站，还有 Telnet，啊，有一些考场它没有 Telnet，所以它就会叫你用别的方式去，甚至它可以叫你跳过去，也有可能哈。那这个画面应该上面都有，你最好就是说把。假设说真的遇到，你就是把这个方式啊、哦，大概记一下，还有这个指令稍微记一下。这个地方 password 你打进去之后的话，包含这个了哈，就是你就打一个钱的符号，然后空一格，然后 password。哎，对。哦，把它打上去，打上去之后呢，就可以做变更，哦，做变更的动作。那其他压缩应该也会啦，我那个影音档里面也会提到，哦，压缩，然后把它传上去。那其他的话，输入法应该也没问题了哈，增加减增减哈，增减输入法。好，那安装的方式哦，Fedora 2，到时候我会给你一个 DVD 的哈、哦、DVD 版本。那放进去之后，其实照着方式来做哈、哦，原则上都不会太大的问题啊、哦、，Linux 部分。那另外磁碟分割的方式比较会有问题啊、哦，比较容易出错的话就是那个磁碟分割。那磁碟分割呢，要特别注意的部分就在这里啊、哦，它分割呢。这边有几个哈，几个就是说呢，你要特别注意，我在那个 Linux 在 Fedora 里面呢，也会特别强调说，你有几个必须要怎么切割，比如说第一个要怎么切割啊，第一个，那第二个要怎么切割，另外第三个哈，有延伸的部分，另外。